们看这一题，他们说下列何者不是压力的单位啊？我们知道什么是压力呢？就是说单位面积所受到的力，我们称为压力。好，那 A 帕哦，这个帕是不是压力的单位？是。一帕的话哈，定义成多少呢？定义成这个一牛顿哈，每平方公尺。哦，它是每平方公尺，所以是很小。哦，所以这是呢，压力的单位没错。那这个 B 的话不是啊，一公斤重哈，它不是压力的单位，它是力的单位。一公斤重是 9.8 牛顿，所以 B 不是压力的单位。啊 ，C 的话是、啊、是用那个水银柱哈、哦，水银柱高当压力。哦，这个我们知道一大气压哈、哦，是等于多少呢？是等于76公分汞柱的压力，汞柱的压力，所以这也是压力的单位。那 D 也是啊 ，D 的话呢是吧？是每平方公分哈一克重，哦，这个克重哈、哦，然后每平方公分呢、啊，好，那我们知道一克重是等于那个千分之一公斤嘛，所以是千分之一公斤，千分之一公斤重，哦 ，kgW， 按每平方公分，那一公斤重是等于9.8牛顿嘛，所以是9.8。乘以10的负三次方，啊每平方公分的，所以它也是呢压力的单位，所以呢只有 B 不是，所以大家应该选 B。